這個視頻是前2天看到一個博主發的，很有意思，我也效法了一下。今天我也順便说说我個人對正念冥想的一些看法。我們大家對於正念的了解就是專注當下，吃飯的時候專注吃飯，走路的時候專注走路，吃蘋果的時候就好好的去感受蘋果的味道、它的質感，還有咀嚼的聲音。聽起來很有道理，對吧？因為很多書上是這麼寫的，很多課程也是這麼教的，包括我們下載的很多 app 也是這麼引導我們的。但是一白認為這個說法有點淺，可能你也有這種感覺，就是這些知識它只告訴了你正念長什麼樣子，它的結果是什麼，但是它沒有告訴你正念到底是什麼，為什麼有用，憑什麼它能改变你的生命。因为大多数人会想，如果正念只是专注当下的话，那麼我們打遊戲的時候也是專注當下呀，我們刷短視頻的時候也很專注啊，那叫正念嗎？顯然不是。所以今天一白要做的就是讓你明白它的原理，就一個視頻完全足以讓你徹底的理解。明白了原理，你自己自然而然就知道應該怎麼做了，不需要任何人教。我先問你一個問題，你有沒有發現你的腦子裡隨時都在說話？就在此刻，此時此刻，就這個叨叨叨的聲音無時無刻不在你的腦子裡亂竄。它在你早上剛睜眼、刷牙、吃飯、穿衣服、走路、開車、洗澡，無時無刻不在叨擾你。你有沒有算過這一天裡有多少時間我們的身體是在這兒的，但是我們的意識是游離的？至少有一半的時間我們的身體是活在當下，但是我們的意識是活在過去還有未來的念頭裡。這就是絕大多數人的常態。這有什麼問題呢？問題太大了。我們之前講過，潛意識它不認識語言和邏輯，它只認識畫面還有感受。當我們的腦子裡在想那些事兒的時候，你以為就是隨便想想而已，但是你的潛意識不知道你只是想想而已，他以為那些事兒正在發生。我們的腦子裡擔心一件事兒，我們的身體會有什麼變化？會分泌壓力的激素。也就是說，我們擔心某件事兒和某件事兒真實發生了，它們分泌的是同一種激素。我們的腦子比如說在和一個人吵架，那麼這個時候你的身體會怎麼樣？你的心跳會加快，你的肌肉會緊繃。這種狀態和我們真的在和別人吵架時的狀態是一模一樣的。所以同理，我們在腦子裡回憶一件難過的事兒、傷心的事兒，我們的身體就會重新經歷那個難過。各位想到什麼典故了嗎？這就是下油鍋，無盡的循環。它就在我們現在這個看得見的世界裡，因為我們的身體不知道什麼是真的，什麼是想象的，它只接收信號，然後做出反應。我們的腦子裡放什麼電影，想什麼片段，它就真的以為自己在經歷什麼。所以一白有必要鄭重地說明，觀想改變了我的生活，它通過意識創造了我如今的現實。我們每天都會花90%的時間在腦子裡去想，那些想法裡，你想想有多少是擔心、後悔、比較、不滿意？每一個這樣的念頭，在我們的身體裡都在經歷一次真實的壓力反應。就像你以為你只是坐在沙發上休息發呆，但其實你的身体正在經歷一場又一場的戰鬥啊。所以一天下来，你什麼都沒幹，但是你感覺累得不行了，因為你最大的能量消耗不是工作或者運動，而是你腦子裡那些停不下來的念頭。那麼正念到底是什麼呢？正念不是專注当下這麼簡單，正念是你在這兒，你的意識也在這兒。當你在喝茶的時候，你的身體、你的嘴巴接觸的，但是你的意識也同時是在感受喝茶這件事兒上，而不是我们的身體在喝茶，但是意識跑到明天該幹什麼，晚上該吃什麼了。當我們在外面走路的時候，我們的腳在走路，意識也在走路。
它在接觸地面，而不是腳在走路，但是意識游離到和某人的虚擬对话里去了。所以正念就是身心它放在同一個地方。聽起來很簡單，但是你試試就知道了，這是全世界最難的事兒。因為我們的念頭是自動的，它不受控制，無時無刻它不再跳出來，然後騷擾你。你可以命令你的手停下來，腳停下來，但是你沒有辦法命令你的念頭停下來。你越說不要想，它就越想。這就是我們上個視頻說的白熊效應。這就是為什麼正念它是一種訓練，它不是一個道理，它不是你看了某個結果的短視頻就能學會的，因為你知道了沒有用，你得練。那麼正念的真正奧義是什麼呢？一白現在告訴大家，這個是整個正念修行的核心。如果聽懂了，你就能明白為什麼這件事兒會改变你的生命。正念的核心不是專注，是看見。因為專注是什么呢？專注是盯着一個東西不放，這個叫專注力訓練，它不叫正念。正念是什麼？是你在經歷的同時，有一個部分在看着你經歷了什麼。聽起來有點拗口，有點繞啊。我舉一個例子，比如我們在生氣的時候，普通人的狀態是什麼呢？普通人的狀態就是他此時就是那個憤怒本身，他被憤怒完全佔據了，他就是憤怒，憤怒就是他。但一個有正念的人，他生氣的時候是什麼狀態呢？他也會生氣，但是在同時，他有一個部分在看着自己生氣。哦，我現在正在生氣，我的胸口很緊，我的呼吸變快了，我的手有點抖。他不是壓抑憤怒，他還是在生氣，但是他和那個憤怒之間有了一點距離。這個距離是什麼？這個距離就是自由。當你完全認同一個情緒的時候，你沒有選擇的，因為你憤怒，你就會去做憤怒的人會做的事兒，比如罵人、吵架之類的，摔東西。你就是那個情緒，那個情緒驅動着你的行為，你沒有選擇權。但是當你能夠看見那個情緒的時候，神奇的現象發生了。你看見自己在憤怒，這個時候你和憤怒之間就有了一個空間，在這個空間裡，你可以自由的選擇。你可以選我要不要跟着這個憤怒走，我要不要說出憤怒驅使我說出的那句傷人的話，我要不要揍他。這個選擇權就是正念給你的禮物。所以正念不是讓你壓抑不生氣，是讓你生氣的時候還有一個部分是清醒的，那個清醒的部分才是真正的你。這就是正念的終極奧義。你不是你的念頭，你也不是你的情緒，你是那個看見念頭和情緒的意識。就像我們講，念頭是雲，情緒也是雲，但我們是天空，对吧？當你能夠穩定的在那個天空的位置上，你就自由了。不論什麼念頭來了，你都會看着的；不論什麼情緒來了，你看着的。你不被他帶走，你不和他打架，你就是看着他，你看着他自己來，然後自己走，孤零零的。如來無所從來，亦無所去，而你始終在這兒，這個就叫覺。那麼這和我們的生命有什麼關係呢？它關係太大了。我們的生命裡幾乎所有的問題，幾乎都是來自於你被念頭和情緒帶走了。這就是所有問題的根源。你和別人吵架了，是因為你被憤怒帶走了，然後你做出了後悔的決定。你焦慮的睡不着覺，是因為你被擔憂帶走了。你一天到晚不開心，是因為你被那些負面的信息或者念頭帶走了。你的整個人生都是被念头牽着鼻子走的人生。你以為
我們是在做每一個選擇，其實是那些念頭和情緒在替我們做選擇，我們從來沒有選擇过。而正念給你的是真正的選擇權，它讓你從自動的駕駛模式裡醒過來，然後開始手動駕駛。它讓你從一個木偶變成操控木偶的人，它讓你從戲裡跳出来，然後看清楚，這就是一场戲。關鍵的來了，那怎麼才能練習正念呢？李白給你一個最簡單的方法，任何時候，只要你想起來，就問自己一句話：我現在在這兒嗎？這句話什麼意思呢？就是檢查一下你的身體在哪兒，你的意識在哪兒。如果你的意識正在想过去或者未来的事儿，你就发现了，哦，我又走神了。然后你把意識拉回来，拉到此刻，拉到你的身体裡，感受你的呼吸，感受你的双脚踩在大地上，或者是感受你的屁股在椅子上的接觸，或者是感受一下周围的声音。不用分析，不用评判，单纯的感受，這就是正念。你可能會說，這叫什麼東西？這太簡單了。是的，就是這麼簡單。但是簡單不等於容易，你試試就知道了。你就現在試試，你能保持多久不走神？3秒鐘，5秒鐘。你會發現念頭就像野馬一樣，你剛把它拉回来，它又跑了。所以有一個成語叫心猿意馬，就是形容我們的念頭。但是沒關係，這是正常的，因為每一次你發現自己走神以後，然後把自己拉回来，這就是一次正念的訓練。走神不是問題，從來它不是問題，發現自己走神了才是重點。你發現了100次走神，你就訓練了100次正念。那個發現本身就是正念在起作用。我再給你舉一個日常隨時可以做的練習。我們每天拿出一些空隙時間，比如等電梯的時候、排隊的時候、等紅綠燈的時候，或者是坐水的時候。那麼這個時候，你在以前都在幹什麼？想一想，刷手機，或者腦子裡在想別的事兒。但是從今天開始，你可以用這些時間只做一件事兒。什麼事兒呢？就是什麼都不做，就是站在那兒，感受此刻，感受你的呼吸，感受你的身體，感受周圍的環境。不用閉眼，不用打坐，就站着或者是坐在椅子上都可以。回到你的身體裡，你把那些無意識消耗掉的时間变成了清醒的待在当下的时间。因为每一次你都这麼做，就是在告訴你的潛意識，我在這兒，並且我知道我在這兒。當你練了1天，你會發現你沒有那麼累了，因為你停止了那些無休止的對內心那些對話，他們對我們身體的消耗。21天，你會發現你自己不那麼容易被情緒帶走了，你開始有了空間，有了選擇權。21天養成習慣，再堅持下去，你會開始認識那個真正的自己，那個一直在那兒，從來沒有改變過的，安靜的看着這一切發生的覺，那個覺才是你的本來面目。我的頻道一直在講心象，心象創造現實，然後意識創造現實。但是你有沒有發現一個問題？是誰在創造那些心象呢？誰在控制那些意識呢？如果你都不知道自己在想什麼，如果你被念頭牽着跑，那創造現實的就不是你，而是那些自動運行的念頭。因為你想要的是一回事兒，你腦子裡那些自動的念頭是另一回事兒。最後創造的就是後者，而正念的作用就是讓你從那些自動的念頭裡醒過來，開始有意識的選擇你要往潛意識裡放什麼。其實古人早就說過這件事兒，他們不叫正念，他們叫觀。
觀呼吸、觀念頭、觀情緒、觀身體。這個觀字特別有意思，它不是看，不是用眼睛看，它是用意識去照見。你的意識往哪兒一照，哪兒就亮了。本來你在黑夜裡被念頭追着跑，現在你點了一盏燈，你看見了那個追你的東西，你一看見它，它就失去了对你的控制力。這就是觀的力量，这就是正念。